来看到，就是65岁以上的长辈发生交通事故的比例是日渐攀升，占了车祸的40%。新竹县竹东五行健康操推广协会就教长辈们外出呢，记得要穿亮色，而且要遵守停、看、转、挥、动5个步骤，才能在清晨外出运动的时候安全过马路。随着山歌城音乐响起，长辈举手扭腰，身体跟着节奏舞蹈。竹东五行健康操推广协会今天举办交通与消防安全宣导。我们都是老人家，因为交通要有安全，还有小孩子，还有斑马线，我们一定要通知他们，所以请了副局长，还有那个环保消防，那个瓦斯，一切的动作。因为老人家的记忆不好，所以今天特别请了副局长来跟我们做宣导，给老人家，所有老人家能够注意这一切危险的事情。退休消防局副局长林庆良台上演讲，提醒年长者晨昏外出要穿亮色衣服，还要佩戴反光配件和手电筒，过马路遵守停看转挥动5步骤。除了提升道安知识，冬天门窗紧闭容易发生一氧化碳中毒，使用瓦斯炉也要记得关火。今天有50多位长者，平均年龄达75岁，也透过有奖征答互动加强记忆力。不只要注意生活小细节，每天运动也很重要。只见阿公阿婆抖抖手拉拉筋，跳起五行健康操，个个老当益壮，精气十足。我们那都是年长的，都是70到80几岁的老人家，因为他都为了要自己要健康，所以每天都来动，很勤劳。对对对，这样血液循环比较好啦，所以大家也跳得开心。年长者行动缓慢，外出过马路与居家生活都得谨慎，加上维持良好运动习惯，促进血液循环，让身体代谢好，自然健康活到老。